不知道大家现在出远门，都会选择乘坐哪种交通工具？有人可能会说飞机，有人可能会说高铁，有人可能说自驾，自己开车非常的方便。那不管是飞机、高铁还是自驾呢，都非常的安全。但是呢，现在我们国家有一种交通工具要被取消了，这让很多人表示噩梦终于结束了。那到底是哪一种交通工具呢？让人们直呼噩梦结束。咱们赶紧来看一下。说到这种要被取消的交通工具啊，就是卧铺大巴车。相信有些朋友呢可能尝试过，但是年轻的一些朋友啊，并没有尝试过这个卧铺大巴车，因为现在可以呢选择交通工具实在太多了。像这个卧铺大巴车，它的缺点非常多。首先来说的话，这个卧铺大巴车密封性啊、密闭性特别好，所以说里面的空气质量呢可想而知。之后这个卧铺大巴车一般都长途车，跨省的这个时间比较长。所以说咱们需要在这里面吃饭睡觉，而且密闭性又好，所以你想象这个空气质量那怎么样？什么味道都有啊。那所以说啊，这个空气质量一方面呢，另一方面呢，最主要是要被取消的，就它这个安全性的问题。我们知道这个卧铺大巴车一般分为2层，下面呢一层供我们来乘坐，上面呢供我们来睡觉休息。所以说这个卧铺大巴车有个什么问题？头重脚轻，一旦在高速上发生交通事故，那侧方的几率是非常大的。所以说这个卧铺大巴车也是被取消了，很多人拍手叫好，说呢终于噩梦结束了，咱们就不用在高速上面见到这种卧铺大巴车了，因为平时我们不坐，在路上见到啊，看到也是有点害怕的，就跟我们看到这个大货车是一样的，甚至比这个看到这个大货车心情还要紧张。所以呢，取消之后，很多人觉得呀，就应该早就取消了。那关于这个卧铺大巴车取消的这个事情啊，您是怎么看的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发表您的观点。以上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个视频不见不散。